元代的士族啊、贵族啊，冰箱还有了。壁画里边吃的东西啊，就是人家古代那些壁画里边的就很多。你看那个弘统广生寺的壁画里边，桌子下面就放了一大冰箱，就那个年代就有了冰箱了，里边是放了冰，然后呢这些食物啊，包括这些水果啊什么这些东西都放在里边。这些东西呢，古代有。那我们今天画的话呢，那肯定你也要画的，供养菩萨都是拿着吃的，但是那个荤的是不能有，水果类的为主。木式壁画呢，那就五花八门了，酒也有，肉也有，那都啥都有。他那个一般都是反映的就是他本人活着的时候是啥样，死了以后他想享受那个生活，就画在墙里。像那个北齐，还有那个九原港，那里面打猎的什么生活场景，我们在那个北齐那个徐显秀那个也临过，那里面也有，那主人坐在那儿，那桌子上前面摆的都是你吃的喝的。